由台北县政府主办的客家文化节活动，将要在这个星期六在中和锦和运动场举行。4岁的陈小妹妹以稚嫩的嗓音唱出了客家歌曲《英雄泪》，而阿公阿嬷也以洪亮的嗓音唱出了客家经典歌曲《客家本色》。台北县副县长曾森宝和中和市长吕芳英则拿起了棒子，将糯米锤成了客家美食糍粑案。我们希望今年呢，在这10项活动的从各种层面来展现出客家文化跟客家的精神。台北县年度的客家文化节这回选定在中和的锦和运动场举行，现场除了有客家美食外，还将有亲子歌谣大赛，而充满浓浓客家味的活动将在这个星期六正式登场。有兴趣的民众不妨前往参观。民视新闻许新全、陈小青台北报道。28岁的年轻人黄武山自创一个新的客家布袋戏团，把逗趣跟诙谐的剧情一起带进去。有牡丹呢，黑奶那一片绸。老贝贝和年轻小姐来一场精彩的对手戏。那黑富林贤呢？两名彪形大汉一言不合大打出手。黄武山这个只有28岁的年轻小伙子，小学时曾拜师在布袋戏大师李天禄的门下，学了一身的绝技。你连文性要揣摩，比如说你喊罗为什么呀？这样啊。还是比较3八的女生哦，嘿嘿。来自新竹竹东的黄武山不仅热爱布袋戏，他也将客家戏剧融入到布袋戏里。满脸书卷味的黄武山，现在是妹戏客家偶剧团艺术总监。他说，曾有人不看好他的前途，但是他不以为意，因为只要能够开心的在观众面前演出客家布袋戏，他就已经心满意足。民视新闻许新全、陈小青台北报道。姜丝炒大肠、咸猪肉都是道地的客家菜，口味又酸又咸，一般都市人根本很少有机会吃得到。北埔乡有许多客家餐厅，因为始终保留传统客家菜的烹调方式，所以每逢假日生意特别的好。酸菜竹笋汤和一大锅油腻腻的控肉，这些超级重口味的客家菜，对都市人来说实在是很难得吃到的美味。另外，客家名菜姜丝炒大肠，味道一定要呛。台中那种那个炒的糖蒜，用那个蒜子来炒铁素诶，还有那蒜子蒜尖，这种诶，那其中有好蒜，非常美味，那个公盐醋，也是好卖蒜，炒出都卖不多。许多游客吃了都赞不绝口。相当好吃，好吃吗？又酸又呛。有人喜欢吃，不过却有人怕酸。大肠呢？太酸了一点。在这客家菜的饮食文化里，保存了客家人传统的生活方式。北埔的客家餐厅就是外地人认识客家精神最好的桥梁。民视新闻叶新凯新竹报道。